我与沈宴洞房花烛夜时，他的小厮却闯了进来。侯爷，侯爷，不好了！侯爷，双姑娘的爹爹刚咽了庆，双姑娘已伤心的晕死了过去。备马，可有叫了大夫？如霜身子弱，快备上百年人参，还有补品，还不知道她伤心成怎么样。是，少爷。郡主，侯爷也实在太过分了。今日可是你们大婚之日啊！他为了一个卖唱的，让郡主你独守空房，这是打你的脸啊！京中人人皆知沈宴心爱的女子是一个卖唱女，今日亲身所历，才知这怕是他心渐渐宠着的人。第二天去请安，沈宴竟已带着林如霜早早候在老夫人面前了。侯爷，若风拂柳，这林姑娘当真是在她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。如霜给夫人请安，昨日都是如霜的错，搅了夫人和侯爷的新婚之夜，求夫人责罚。双儿是我当初救下的卖唱女，如今她父亲刚死，她无依无靠，还有栾库吉想要强娶她，她无路可去。我想趁着热孝娶她进府，给她一个容身之所。你若不肯，我便逐她出府，再不理会。求夫人开恩，如霜已无路可走，若不得一个栖身之所，如霜就只有一死。南音，如今你是定北侯夫人，这种内宅之事你做主便好。只是定北侯府向来仁善，以乐善好施出名，你既是定北侯夫人，也该放开心胸，宽怀为主。那他进来也不过一个妾而已，越不过你的位置，这便是敲打我了。若不允林如霜进府，便是擅妒，容不得人，更是心狠，不愿救人出水火。夫人，当日是侯爷舍命救了妾身，妾身发誓这辈子都要报答侯爷的大恩。若夫人实在不放心，怕我入府争宠，如霜愿意喝下绝子药，要从此不要子嗣，绝不与夫人争宠，只求能留在侯爷身边报恩，这样可好？南姨，如霜性子单纯软弱，她根本不懂那些宅门里的勾心斗角，你又何必对她如此狠心，逼她到这种地步？我还未说一字，变成了逼死孤女的恶人。新婚第二日，我的夫君为了一个外室，当众给了我最狠的一巴掌。夫人开恩啊！我们家小姐早已是侯爷的人了，如今肚子里已经有了侯爷的骨肉，万万不能喝绝子药啊！什么？快把如霜扶起来！既然已经有了身孕，怎么能喝绝子药？傻瓜，怀了身孕这么大的事，你怎么一个字都不说？你一个人苦苦瞒着，到底要瞒到什么时候？我只是不想让侯爷为难。如霜已经扰了侯爷和夫人的大婚，心里早已内疚的不浅。我本想着悄悄喝下落胎药，一了百了，只要不让侯爷为了我惹夫人不快，如霜做什么都愿意。南音，你是侯夫人，眼光要放长远些。如霜就算生下子嗣，那也只是个数字，这辈子都越不过你的位置去。但这毕竟是侯爷亲骨肉，总不能让他流落在外，你说是不是？何况孩子生下来，名义上也是要叫你一声母亲的。侯爷救卖唱女的事，在京城早已传为美谈。若今日只娶她入府，做个卑贱的妾室，岂不是辱没了侯爷的一片狭长计长？依我看，不如侯爷直接娶她为正室，才更显得侯爷对林姑娘的一往情深，也不负了这京城第一情痴的名头。什么娶为正室？南音，我与如霜不是什么，不是真心相爱，还是你想说她肚子里的孩子根本不是你的？当初京城传遍了，侯爷英雄救美，如霜姑娘以身相许，侯爷还亲口说正室未过门前绝不纳妾。闹了半天，原来侯爷的话是这个意思，不纳妾，但是可以偷偷摸摸养外室，是吗？夫人，我不是外室，如霜只是真心爱慕侯爷，对他绝没有半点别的奢求。连外室都不是，林姑娘岂不是要让腹中的孩子出生连监生子都不如？
不是，如霜并非此意，如霜从没想过这些。不管你是有意还是无意，既然你对他一往情深，我便成全你的一片初心，也成全侯爷对你的这点怜惜。老夫人，我与定北侯昨日未完成权礼，洞房花烛他是与林姑娘一起过的，我陪嫁的人皆可为证，侯府的下人也可为证，所以这门婚事不作数。什么不作数？我知道昨晚是我的不是，只是如霜的爹突然离世，我是去帮他处理，否则你让她一个弱女子怎么办？以后不会再发生这样的事，我们好好过日子。南音，我必会好好补偿你的。你说不作数，你想取消婚约，你把皇上和太后的颜面置于何地？沈燕，你我的婚事是皇上赐婚，你在大婚当晚扔下新婚妻子去陪一个卖唱女，打皇上脸面的人是你而不是我。皇上若要怪罪，也会拿定北侯府问罪，我何罪之有？我不过是被人欺辱的忠臣之后。你打了皇家的颜面，也打了我崔家的颜面。你想着她一个弱女子怎么办？你有没有想过洞房花烛？你让我独守空房去陪一个卖唱女，你让我怎么办？我如今怕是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夫人，都是如霜的不是，你别生气，都是我的错。我现在就出府去，绝不再出现在夫人和侯爷面前，可好？妾身薄柳之姿，不值得夫人和侯爷这般争吵。就算是那些世家子想娶我入府，我大不了一死，绝不让他们得逞。但是我绝不会再让侯爷为难了。如霜，你不用走，我是侯爷，这个侯府我说什么便什么。何况你有了我的骨肉，我怎么能让你离开？我不过那一个妾室，你要闹到满城皆知吗？谁家夫人会因为一个妾室闹得天翻地覆？如霜身世凄苦，不像你父兄虽死，却有太后疼爱，她孤苦一个，我不过护着她些，你也不许吗？你以为人人都如你一般，死了父兄也有人撑腰吗？沈燕，你有何资格与我论我父兄？连皇上都不敢在我面前轻易提他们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他明知我是孤女，无处可去，所以他打定了主意，就算是欺负了我，我也不能如何。崔南音，你虽贵为郡主，你若出了侯府的大门，还有何处可去？你也该知道，你并非皇家人，你不过空有一个名头罢了。难道太后和皇上还能为了你重责侯府吗？他当真以为一个徒有虚名的郡主，太后和皇上便不会看重，所以他才这般有恃无恐。可是他想错了。我的父亲生前是镇国将军，我是将门之女，自有将门之后的血气。来人，收拾东西，抬好嫁妆，回镇国将军府。是。你能不能不要再胡闹了？你以为你如今还是镇国将军嫡女，可以为所欲为吗？南音，我知你是好孩子，我为你做主，御赐的婚事岂能轻易作败？今日我安排你们重新洞房花烛，你看可好？若你真的不喜欢如霜，那便不许燕儿纳进房里，让她再在府里做个丫头便是了。他们似乎忘了，我是皇上亲封的郡主，更是镇国将军府嫡女。我父兄战死沙场，满朝文武谁不称一句英雄？他当真以为我崔氏唯一的血脉会任他们这般羞辱？不必了，沈老夫人，这婚事作罢，我成全定北侯与如霜姑娘。这样如霜姑娘肚子里的孩子出生便是定北侯府的嫡长子，这才名正言顺。否则侯府长子是奸生子，日后他有什么脸面活在世上？崔南怡，你要想清楚，你若敢走出这个大门，以后再想进来，绝无可能。定北侯府的大门，不是你想进就能进的。夫人，你不要为了我离开好不好？你要打要骂，只冲着我来。崔小姐，侯爷从来喜欢的人都是我，你赢不过我的。
你若走了，皇上会怪罪侯爷的，都是如霜的错。你别离开，要走也是我走。若我留下来，你可永远进不了侯府了。夫人，如霜也不知道要怎么办，你教教我。侯爷，是不是如霜做错了什么，惹夫人不高兴了？可是双儿没有了爹爹，世上已无亲人，也无处可去。我只想报答侯爷的救命之恩。侯爷，如霜什么也不求，就算是无名无分，为奴为婢，如霜也愿意。你帮我求求夫人，只要让我进府，如霜什么也不要。我说过会让你入府，会照顾好你们母子，我说到就做到。南音，你若点口让如霜留下，我会让她以你为尊。他还以为自己是个什么香饽饽不成，真是可笑至极。侯爷，我说过了，婚事作罢。哼，从今往后，你我男婚女嫁，各不相干。这不是昨日才过门的朝阳郡主吗？怎么大婚第2日就把嫁妆全抬出来了？听说是抬回镇国将军府，定北侯府这回可闹大了，连圣上赐的婚都敢毁。动作快点，把所有牌位擦拭干净，偏厅重新布置。今日之内，我要让这将军府焕然一新。是，郡主。太后娘娘，南音求您垂怜，南音实在是不想嫁给定北侯了。好孩子，哀家听说了你回府的事，到底受了什么天大的委屈？他心里早有了别人。大婚之夜，他为那女子彻夜不归，将我独守空房。他早已与她私聘终身，如今更是珠胎暗情，连孩子都有了。太后娘娘明鉴，成亲当晚，侯爷喝进酒都没喝就冲了出去，根本没把我们郡主当人看啊！他还想把那女子娶进府当正妻，羞辱我们郡主是空有名头的孤女。他大婚夜丢下郡主，为那卖唱女挪用府里100年人参，还威逼郡主容纳那私生子，作孽呀！南音，哀家竟不知你受了这等搓磨，我就说沈燕靠不住，大婚当日便与戏子勾勾搭沾，简直是自降身价。南音，你是世家女子，心思纯正，哪里知道这里面的门道？这些卖唱女子最会狐媚手段，挖空心思勾搭公子，就想死乞白赖嫁进高门做凤凰。娘娘说的极是，那些女子看着柔弱，一见男人就恨不得没骨头似的扑上去，可不是嘛？动不动就卖身救父，就等着男人做那英雄救美的伪丈夫呢。这老招数虽老却灵，定北侯真是糊涂，被这烂手段迷了眼，放着堂堂郡主不疼，去心疼一个戏子。原本以为定北侯是将门虎子，没想到被狐妹子迷了心，简直是辱没门楣。哼，可不是嘛！什么买山救父、以身相许，不过是借口。也就沈燕色令私婚的才信这些鬼话。南音，这婚事若是真作败了，你不嫁定北侯，日后该怎么办？这世道对女子本就诸多苛责，你刚大婚便退婚回府，外头的流言蜚语定会伤你名声。哀家是怕你受不住。太后，做错事的人又不是我，我不怕。我的父兄是大英雄，我出身将门，血脉里自有父兄的热血，我会亲手撑起崔家门户，不必依靠任何人，更不必指望那薄情寡义之人。好，不愧是崔家的女儿，不愧是哀家养大的孩子。崔家有你在，定会重新立起来。本宫这就让皇帝下旨，重振你们崔家门楣，谁也别想看清了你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臣女崔南英领旨谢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快瞧瞧，皇上的赏赐到了，看来圣上还是器重崔家呀。这定北侯府这回怕是踢到铁板了。快把咱们家那尊玉观音给郡主抬进去，就说我特地来瞧瞧她。你看，连皇上都亲自下旨赏赐，这镇国将军府哪是沈家能比的？南音回将军府也有几日了吧？想必那边的冷灶也该烧够了。回侯爷，郡主不仅没闲着，门槛都快被踏破了。哼，
她不过是将军府的孤女，闹这一出无非是想拿桥让我去接。等过2日，我亲自去哄哄，给她个台阶下，她便好了，自会乖乖嫁回侯府。侯爷，不妙了！皇上御赐的牌匾和珍宝全都送到了崔家。南音，我们2家也是世交。以前你在宫中，咱们见面的机会少。如今你既然回了将军府，咱们自当常来常往。哼，若是有什么为难的事，或是受了气，只管到府中找我们。我们这些做长辈的还没死绝，断不会看着你被欺辱。伯母放心，南音知道了。定北侯这回脸丢大了，放着皇上赐婚的郡主不要，偏要去守个戏子。定北侯，朕倒是小看你了，没想到定北侯竟是如此英雄难过美人尖。皇上恕罪，臣只是……既然你不喜欢朕的赐婚，非要为了那卖唱女在大婚当夜悔婚，朕便如你所愿。朕今日就成全你与那歌女，你不是怜惜她吗？那定北侯夫人的位置就给她坐好了。认定了，皇上这是当众认定了林如霜就是侯夫人。滚！都给我滚！皇上是对我不满，他在报复我毁了赐婚。沈燕啊，沈燕，你既然不满意皇上赐的郡主，那便娶你心心念念的卖唱女好了。逆子，满京城高门大户，哪家主母是卖唱贱籍？你让她做侯夫人，是要让沈家祖宗蒙羞。皇上已经当众赐了话，我不娶她，难道要抗旨不成？恭喜夫人，贺喜夫人！哦不，以后该改口叫侯夫人了。我原以为这辈子进侯府能混个妾室的名分就烧高香了，没想到最终竟能做到侯夫人的位置。崔南音，你贵为郡主又如何？到头来，这侯府主母的位置，还不是落到了我一个卖唱女的手里？这嫁衣款式倒是新鲜，做的这么宽大，能不宽大吗？你瞧那肚子，一日大似一日，若是做得紧了，怕是当场就要露馅喽。今日之后，我便是这京城人人羡慕的定北侯夫人，谁也别想再看轻我。新娘子来了，良辰吉时已到，请新人拜天地。夫人请落座。夫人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可是身体不舒服？哎呦，这反应不会吧？瞧这害喜的样子，莫不是已经有孕了？这定北侯府还没办喜事呢，新娘子倒是先吐上了。这日子算算，是不是早在定北侯跟郡主成亲前，这肚子就有了动静啊？难怪当初朝阳郡主在大婚第二天就闹着悔婚，连皇家颜面都顾得了。原来是撞破了这等脏事，这换了谁不觉得恶心人啊？定北侯可真是不讲究，正式郡主还没进门呢，倒让个外室先有了身孕，如今闹得满城风雨，干脆直接娶回来做正室，真是滑天下之大稽。堂堂定北侯，祖上也是立过战功的，如今竟然和一个卖唱的勾搭在一起，还弄大了肚子。现在竟然还敲锣打鼓的娶回来当侯夫人，这定北侯府往后怕是京城里最大的笑话了。闹了半天，原来这婚结得这么急，是奉子成婚啊！果真是卖唱女出身，上不得台面，只会这种投怀抱抱的贱招，还没成亲便珠胎暗生，真是不知廉耻。不过你怎么知道那孩子就一定是定北侯的？他当初在那十月楼卖唱，多少世家公子峨眉点过他的曲，那可是个风月老手。这孩子的亲爹是谁？怕是还另说呢。侯爷，如霜没有。侯爷，你要相信我。够了，这就是你执意要娶的嫡妻，在这满京城权贵的眼皮子底下，把我们沈家百年基业的脸面都丢尽了。
你们听说了吗？定北侯沈燕为了个卖唱的毁了御赐的婚，结果成亲当天，那歌女当场孕吐，吐了沈燕一脚，真是世家勋贵里的笑话。堂堂侯爷上赶着给人当接盘侠，还当个保供起来。吐了又如何？笑话又如何？如今我这肚子里怀的是侯府的长子，这侯府的主母之位终究是我的了。婉婉，你什么时候进京的？表哥，你可算来了，婉婉都等你好半天了。如霜还不快见过婉婉？她是燕儿的嫡亲表妹，两人自小青梅竹马，感情深厚的很。当初若不是她父亲外放，咱们两家早在那时候就定下儿女亲事了。不过现在好了，她随了父亲进京，以后便不走了。婉婉这孩子念旧，说还是更喜欢这侯府，要进府多陪陪我这个老婆子。正好如霜你现在有了身子，这高门大户的琐碎事儿你哪应付得来？婉婉是我打小看大的，性子沉稳又懂礼数，把这侯府的中围交给她打理，我最是放心不过了。嫂嫂千万别见怪，姨母只是偏疼我，怕我一个人无趣罢了。这侯府向来就像我自己的家一样，你别与我客气，我定能帮嫂嫂打理好府里的大小事务。母亲，婉婉表妹到底是尚书家的贵女，金尊玉贵的，若是进府做个妾室，是不是太委屈了些？没得辱坏了沈家的名声。如霜啊，你倒是难得与我想到一处去了。做妾的确是太委屈了王王，她可是堂堂礼部尚书之女，身份尊贵，哪里能做妾？我想过了，不如就挑个吉日，让王王进府做个平妻吧，这样既不辱没了她的身份，也能全了沈家的体面。哼，况且燕儿日后出去应酬，身边总得带一个举止大方、上得了台面的正经夫人。侯爷，你当初亲口对我说，你心里只有如霜一个人的，你忘了当初救我时说的话了吗？如霜，不过是个虚名未分罢了，你何必如此多思？我心里自然只有你一个。你如今怀着身孕，最重要的就是好好养胎，平平安安生下孩子。至于府里那些琐事，你通通无需去管，岂不是落个轻松？郡主，外头都在传，定北侯成亲不过才几日，竟又要抬屏入室了。那平替正是他那位表妹沈婉婉。沈燕可真是打的一手好算计。那沈婉婉的父亲可是新上任的礼部尚书，这门亲事对他沈燕的仕途想必是大有助记的。林如霜那样出身的女子，终究是上不了台面。沈燕如今急着站稳脚跟，比起虚无缥缈的怜惜，她当然更需要一个有得力名家的妻室来撑门面。这侯府的戏倒是越来越精彩了。听说了吗？那定北侯府现在可真成了大戏台子，谁不知道啊？全京城都传开了。定北侯府后院热闹的紧，两个夫人天天掐架，那动静隔着2条街都能听见。侯爷，夫人肚子突然疼得厉害，您快去瞧瞧吧。林如霜，你这肚子是掐着点疼的吧？侯爷刚到我院子门口，你就派人来劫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那个卖唱女出身的。林如霜，你也不拿镜子照照自己，一个下九流的戏子，不仅不知廉耻，有了身孕还死死霸着夫君不放，真当自己是什么正经主母，活脱脱一个杜甫。沈婉婉，你口口声声说自己是世家贵女，可你瞧瞧你那德行，天天使出浑身解数勾搭夫君，哪里还有半分贵女的矜持？我看你和那勾栏院里的浪荡女子也没什么两样，一样的淫荡。你个贱蹄子敢骂我，给我打！侯爷，二位夫人又闹起来了，老夫人请您过去拿个主意。不去，我被吵得头晕，回府连个清静地都没有。去回了老夫人，就说本侯军务繁忙，这段时日便借口事务繁忙，宿在外书房了，谁也不见。侯爷，崔郡主明日要举办春茶宴，奴才好不容易才抢到一张请柬。快备上男姨喜欢的东西，明日随我一起去。春茶宴，谁呀？
道你还在气我，我在十月楼特意给你订了几副最时兴的头面，明日一早便派人送到将军府，可好？侯爷说笑了，我与你早已婚约作罢，如今毫无瓜葛。何况你现在已有妻室，我一个清清白白的姑娘家，犯不着和你扯上半分关系。侯爷，还请自重。如霜见过郡主，瞧郡主这气色，离了侯府倒是越发红润了。听说皇上最近正打算再为你赐婚呢，这回郡主可得长点心，千万别再像上次那样，在大婚第2天就闹着悔婚。这京城的笑话出一次也就够了，您说是不是？定北侯夫人，你有这闲工夫操心我的婚事，倒不如先回府去操心你那摇摇欲坠的夫人之路。我听说那位平妻沈婉婉如今可是受宠得很呢，人家毕竟是礼部尚书家的贵女，家世显赫，恐怕很快就要越过你这个卖唱的去了。毕竟如今主持中会的是她，在外人眼里，真正的定北侯夫人也是她沈婉婉。等有朝一日她生下嫡子，你和你肚子里这个，怕是连活路都没了。你刚才看他那眼神是什么意思？他都跟你取消婚约了，你为何还要与他纠缠不清？沈烨，你实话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后悔了？你是不是后悔娶我了？够了！你天天这样多思多疑，闹得全府不得安生，现在连外头都要闹吗？我若真要想娶她，当初又何必冒着天下之大不韪娶你进门？别在这里丢人现眼了。沈婉婉，上次斗茶他夺了魁首，夫君连着半个月没进我的门，现在他还天天叫大夫开坐胎药，想抢在前面生下嫡长子。我绝不能坐以待毙，今日我必须把他的风头抢回来，让夫君看看谁才是能让他长脸的人。各位夫人、公子，如霜瞧着大家只干坐着斗茶，如霜近日新学了一首琵琶曲子，愿意斗胆弹奏一曲，也为在座的各位助个兴，如何？好，如霜姑娘当年的琵琶可是京城一绝，今日能在此重温，实乃大幸。定北侯当真是好福气啊！娶了如霜姑娘，想必日日在府中都能听到这绕梁3日的琵琶声吧？我也好福气，自从如霜姑娘嫁了人，咱们这帮老主顾可好久都没听到她弹的曲儿了。今日难得一见，如霜姑娘若是弹得好，本公子定得有重赏。定北侯夫人这曲之弹得实在精彩，简直如听仙乐。来人，赏定北侯夫人一支赤金寸花金簪。既然郡主都赏了，我也不能落后。定北侯夫人，这是在场各位大人和夫人特意给您的打赏，请您过目。快，待我多谢各位大人和夫人的慷慨厚爱，还不赶紧替本夫人把这些都收下。侯爷，我这曲弹的可还入得大雅之堂，您瞧瞧大家的反应，我弹的好不好？那种喝彩，我已经许久未曾听见了。以前在酒楼卖唱时，那帮公子哥也是这般为我疯狂，那种被万众瞩目、被人追捧的感觉，我终于又找回来了。贱人，你搞清楚，你如今是定北侯夫人，而不是在酒楼卖唱的歌女。贱人！你顶着侯夫人的身份，在这里当众卖笑赚钱，你是想告诉全天下侯府养不起你了，还是你上辈子缺银子缺疯了？我们定北侯坊100年的老脸，都被你在这个春茶宴上丢尽了。来人，把夫人给我带回去，锁进院子禁足反省。没本侯的准许，以后不许他再踏出房门半步。侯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郡主，是崔南义。当初我若得不到你的欢心，一定会被沈婉婉那个贱人比下去。是他诱导我上台的，是他故意害我。侯爷，你要相信我呀！侯夫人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我一个还没出阁的清白女子，平日里连这等安杂算计都听不得，我何时会说出这样的话来？侯夫人，我再提醒你一次，当初你如何搅乱我的大婚，
我也未曾在外人面前责怪你半句，一而再再而三的污我名声，难不成你真以为我朝阳郡主是泥捏的，是你能随口攀咬、随心欺负的吗？崔大爷，是你带头叫人打赏我，就是因为你带了头，那些夫人们才将我当成下贱的戏子一般戏耍。你们一个个嘴上说的好听，心里根本就是看不起我卖唱女的出身，在这里故意羞辱于我。侯夫人，你究竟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我今日奉太后娘娘亲口旨意开办这春茶宴，本意就是邀请各家贵女们上台展示才情，各位大人和夫人们根据自己的心意给出彩头，这原本就是约定俗成的雅事。而且今日所有筹集到的金银首饰，都要以被赏赐贵女的名义，全部拿去购买边关急需的粮草、棉服和药品，快马加鞭送去慰劳那些保家卫国的将士们。这样惠及苍生的义举，在侯夫人眼里竟成了羞辱。难不成你觉得边关将士的性命还抵破你那一曲琵琶的面子吗？就是啊，郡主深谋远虑，我们刚才都捐了好几轮了，谁叫你这么多心？就是说啊，今日上台义演的世家贵女们个个都戴着面纱，全了名声。可谁知侯夫人性子如此不同，竟是大拉拉的没戴面纱就上去了。哼，可怎么到了她嘴里，我们这些出钱出力筹集粮草的人，倒成了打赏羞辱她的人了？别说了，跟我回去！冤孽呀！沈燕，你看看你娶了个什么搅家精回来？当初皇上赐婚郡主，那是泼天的富贵和脸面，你偏不要，非要这个上不得台面的东西。带他出去一次，沈家的脸就被丢尽一次。这种满脑子只知道卖笑要赏的贱骨头，如何做到侯夫人？马上拟文书，养为妾室。从今往后，这定北侯府的夫人只有婉婉一个足矣。将其为妾。沈燕，你摸着良心问问，当初是谁亲口许我侯夫人之位？是谁发誓说我们的孩子定会继承侯府，会是名正言顺的嫡长子？如霜自知出身卑微，入不得老夫人的眼。可若是侯爷如今后悔了，要让我和孩子受这等奇耻大辱，如霜今天便一同撞死在这里，全了你们沈家的名声。如霜，不要胡闹，快停下！侯爷，大喜啊！侯爷，刚请完大夫瞧过，婉婉夫人刚诊出有喜了。婉婉夫人如今正在院子里吐得厉害，念叨着要见侯爷呢。侯爷，你快去看看吧。有喜了，婉婉有喜了，这是真的吗？大夫！侯爷，我肚子好疼啊！救救我们的孩子，快救救我们的孩子！大夫，快传大夫！大夫，夫人撞晕了，快来人啊！快叫大夫！快抬到厢房去，千万不能让沈家的长子出事！侯爷，夫人这回撞柱成真，伤了额头尚在其次，最要命的是重重磕到了肚子，动了胎气，这孩子怕是要提前早产了。不是还有2月才满月吗？现在生，孩子能活吗？只能尽力而为。夫人现在出血不止，只能催产了。用力，再用力！她一个卖唱出身的歌女，卑贱入骨，难不成还真想让侯府娇贵的长子从她那种脏肚皮里生出来不堪？做她的春秋大梦去吧！可不是嘛，听说这一撞动了根本，产房里血水一盆一盆的往外端。夫人，用力啊！孩子头已经快出来了，快用力！我没力气了。快，跪下去，用百年人参吊住这口气，再不生就母子双亡了。生了，是个小千金，虽不足月，好歹落了地。我的儿子呢？
快把小侯爷抱过来！这不可能，这不是我的儿子！我明明怀的是个男胎，怎么会是女儿？一定是你们偷换了我的儿子！是不是沈婉派你们来的？他想做侯夫人，怕我生下长子威胁他，就换了我的儿子，对不对？让他把我儿子还回来！还给我！疯了，真是疯了！由他闹去吧，最好把自己闹死。一个卖唱的，生个没用的赔钱货，还敢攀咬本夫人，这下侯府的嫡长子可只会出自我的肚子了。今日是大喜的日子，今日是大喜的日子，去给本夫人碗鸡蛋莲子羹来，本夫人也要讨个早生贵子的好吉利。是。我的肚子疼，好疼啊！快去叫侯爷！救命！救我！侯爷，夫人下腹已经落了红，那才未足2个月的胎儿已经落了。怎么会落胎？快查！侯爷，大凶啊！这碗甜汤里被人下了极重的红花，这药量，别说未足月的胎儿，就连夫人的身子也……去，把林如霜那个贱人给我绑来，我要亲手撕了他！不必绑，我自己会走。是你这卖唱的贱货害了我的孩子！是我下的药，那又如何？沈婉婉，你以为那里面只有落胎药吗？那里面不但有落胎药，还有绝子药。你想做正室，想生嫡子，沈婉婉，你做梦去吧！从今往后，这定北侯府永远只会有一个子嗣，那就是我的女儿。打啊！你打死我呀！沈燕，当初是你骗我失了身子，说会一生一世护着我。你简直是个疯子！我是疯了，你骗我入了府，让我成了全京城的笑话，现在又要为了这个女人降妻为妾，把我踩进泥里。你骗了我这么多次，我只要回次公道，这很公平。沈燕，是你先对不起我的，也休怪我狠心绝了你沈家的后。沈侯爷，我家小姐乃是尚书府嫡女，如今在你们侯府不仅被害得落了胎，还绝了子嗣。是，尚书大人有令，今日若不将林如霜那个毒妇送官就办，我们尚书府绝不罢休。送官？好啊，去啊！沈燕，只要我林如霜今天走进了大牢，死之前，我定会将那些别人不知晓的侯府秘密，一桩桩一件件全部抖落出来。你这个疯妇，竟敢威胁本侯！光脚的还怕穿鞋的吗？我倒要看看你定北侯府那点见不得光的事捅到御前，是你死还是我活？沈家，留他一命。留命可以，但尚书府的交代绝不能少。侯爷必须答应，即刻将这毒妇送到家庙，此生永远不许回府。他的女儿必须交给已经绝后的小姐抚养，而侯爷你这辈子都不许再纳妾娶妻。沈婉蜀永远都是你定北侯府唯一的夫人。郡主，定北侯府那边的事尘埃落定了，林如霜去了家庙，沈婉婉绝了后，侯爷被尚书府压得死死的，这辈子都没法再纳人了。恶人自有恶人磨，这出戏收尾的倒也算干净。夫人，侯府那边传话，说是婉婉夫人每想到是您害她落胎绝后，便恨得发狂，好几次深夜闯进小姐屋里，若不是奶娘拦着，怕是当场就要掐死那孩子了。沈婉婉，你这个毒妇，有什么冲我来？我的孩子是无辜的。沈燕父王沈家气我，若我不死，沈婉婉绝不会放过我的女儿。既然如此，我便用我这条命给我的孩子换一条活路。
听说了吗？那卖唱女在家庙吊死了，临死还闹得沸沸扬扬。可不是嘛！听说皇上现在连大朝会都不让她去了，只在朝中给她挂了个领干香的闲职。这仕途啊，算是彻底到头喽。郡主，如今满京城谁不夸您的好？说您办的那几次慈善捐赠宴做得极好，是真真切切的救了边关将士的命。郡主大义，若非郡主募集粮草，我家那在边关当差的儿子怕是熬不过这个寒冬。您真是天底下最大的善人。不必多礼，崔家身为将门，这些本就是南音分内之事。南音小姐深明大义，千秋万岁。南音，如今京城里上到王公贵胄，下到黎民百姓，人人都夸你这崔家女儿有仁爱之心，平等博爱，是个难得的大善人，可不是吗？郡主这几次办的捐赠宴，那是实打下实的救了边关将士的命。如今百姓都说崔家后继有人呐。说吧，想要什么赏赐？只要哀家能办到的，一定求皇上准了你。南音不求金银珠宝，只想求太后赐一份恩旨，准许南音随军出关。郡主，粮草和棉服已全部清点完毕，咱们这就启程。你们看，这个字念女，记住了，有了这一技之长，你们便能靠自己活下去，再不必依附任何人。郡主在这儿待了大半年，受了不少苦，京城那边早已一切太平。老臣斗胆问一句，郡主可曾想过要回家？沈家的宅院太小，容不下我崔南一的志向。如今我看这天下之大，处处皆是风景，四海皆是家。臭丫头，你爹都死了，把你卖到窑子里还能换几袋粮，拉扯什么？放开我！我不去！救命啊！哎呦，哪来的娘们儿，敢管老子的闲事？镇国将军府崔南音，这地界我父兄管的，我也管的。再敢动边关孤女一根指头，我让你这辈子都拿不起刀！谢郡主救命之恩，可如今天大地大，我一个孤女又能去哪儿呢？跟我走，我要在这边关开办女学，从此你们不必依附任何人，你们自己就是自己的天地。哭哭哭！你那个贱人娘，害得我这辈子都没了指望，你还有脸哭？掐死你这小野种，沈家就彻底清净了！闭嘴！沈婉婉，你若是疯够了，就给我滚回屋去！燕儿啊，你看看这府里还有半分人样吗？皇上不让你上朝，尚书府又天天来施压。当初若是南羽在，咱们侯府何至于落到这步地步？南音，母亲，您现在想起南音的好来了。当初逼着她容纳林如霜的时候，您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我那是为了沈家的后，可谁知那林如霜是个疯子。她是疯子，我也是瞎子。南音现在在边关开了女学，是万民种养，而我呢，我是全京城的笑话，是一个连自家后院都管不住的闲散废人。我后悔了，母亲，我真的后悔了。哟，朝阳郡主，您在京城待不住了，跑咱们这穷乡僻壤教这些赔钱货读书识字，简直是伤风败俗。刘老爷，这地界是我父兄手下的，这院子是我崔家的私产，我教谁教什么，轮不到你一个靠倒卖军粮发家的蛀虫来指手画脚。女子无才便是德，你这是要断了北京的根！你一个被休弃回家的弃妇，有什么资格谈德行？谁敢说我崔大哥的女儿是弃妇？她是皇上亲封的郡主，是替咱们将士募集粮草的恩人。姓刘的，你再敢满嘴喷粪，老子把你舌头割了喂狼！南音，你这性子真像你爹，只是你真的不打算回京了？回京？那里只有勾心斗角，这里才有我崔家的魂。你娘吊死了，以为一两百两，她欠我的那条命，得由你来还。夫人，
命！小小主什么都不懂啊！滚！沈岩现在连我的房门都不进，不就是因为这个小野种吗？沈婉婉，如霜已经死了，你还要疯到什么时候？我疯？是你把我逼疯的！你为了那个卖唱的害我绝了子嗣，你现在做出这副慈父样给谁看？现在的定北侯府不过是个空壳子，你留着还有什么意义？合理！我就算死也要死在侯夫人的位置上，我要看着你求而不得，看着你最后孤家寡人。侯爷，崔家女婿就在前面了，您真的要去见郡主？崔夫子教的那个止血方子真灵，要是没郡主，咱们这些女人哪敢想识字的事儿？郡主真是活菩萨。请问，朝阳郡主她在女学吗？你是谁？找我们郡主干什么？我是她的故人。故人？京城来的吧？当初郡主受难的时候没见什么故人，想见郡主去排队吧。南音，沈侯爷，边关事寒，不适合您这种贵人。南音，如霜死了，沈婉远被我禁足了，我来接你回家，侯府你说了算，我倾尽余生补偿你。接我回家，沈侯爷，这里就是我的家。我崔南音现在不需要任何人的施舍。你那侯府的主母之位，在我眼里，还不如我学生手里的一株草药值钱。南音，你当真这么狠心？狠心的是你。现在的我，很自由。沈侯爷，郡主说得很清楚了，您要是来抢人的，北境3万将士手里的刀可不答应。沈侯爷，当初郡主在大婚夜等您的时候，那风可比现在凉。郡主说了，对您这种人，连恨都是浪费力气。嬷嬷，你先回去。南音，你肯跟我说话了？沈燕，我让你留下来，是想告诉你，那孩子是无辜的。你若还有一丝良知，就好好待如霜的孩子，那是你在这世上唯一的骨血了。你还在关心那个孩子？我不是关心你的孩子，我是作为一个医者，不忍看一个生命被沈婉婉折磨死。至于你，沈燕，你我的缘分在大婚那晚就已经断干净了。难道就因为一个卖唱女，你就否定了我所有的真心吗？你的真心廉价到只要别人一哭就能倒戈。我崔南烟不需要救世主，我自己就是我自己的光。你们这是抢劫啊！这可是御赐的东西。沈燕答应保我家小姐一生荣华，如今她在这府里受尽冷漠。尚书大人说了，既然情分没了，那就折还成银子还回来。住手！沈燕，去见你的朝阳郡主了，人家是不是连门都没让你进？打吧！我就是要看着你把这猴头抚空。尚书府已经向皇上递了折子，控诉你宠妾灭妻。沈燕，你这辈子都翻不了身了。宠妾灭妻，报应全是报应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朝阳郡主崔氏南音创办女学，研制金创药，功不可没，特封为一品国士，赐其女学为大齐女子书院。郡主，太后问您什么时候回京省亲？京中的世家公子们可都等着见国士真容呢。替我谢过太后，回京省辞自是应当。不过南音没兴趣陪那些公子玩伤春悲秋的戏码。郡主，那个乞丐已经在那儿守了3天了，听说是京城来的旧官官。既然是京城来的，若没犯法，便赏他碗粥，让他走吧。南音，我终于看到了你想要的太平盛世，可惜这盛世里再也没有我的位置。南音，打算什么时候回京城养老？京城有太后，却没我的自由。伯伯，我曾说过，天下之大，四海皆是家。孩子们，走，咱们去下一站。是。